明兰，我真的要嫁给那个顾廷烨。青楼主管，勾栏瓦舍的常客。好久哦，我多久没去千春楼了？漂亮好，是我这张脸欠的钱吗？你还有脸睡觉？二郎，我养了一个外室。外室？别扯这些。迷上歌妓也是常事儿。歌妓？你是盘算着要娶我哪个妹妹？小六，二叔好。我对你是志在必得。你敢？信不信我跟你拼了？嗯，我这辈子做比丘尼，我做道姑，我放牛耕田，我也不会嫁给你。这个小姑娘活得像太阳。你不知道她，她日子过得很艰难。你聪明，你通透，你就只能装傻充愣，处处陪小心。我不愿看你再这么委屈地过一辈子。你又不是非她不可。你怎知我不是？人生在世几十年，不亲眷，不能克己复礼，携手共度。眼下的经营终究是梦里黄粱。亲慕汝已久，愿聘汝为妇，托付终愧，掩饰绵延，终老一生。你要是心疼我，出出数量吧就好了。我一辈子都输给你。